大家好，我是怡媛，各位我回来啦，不好意思各位，我休息了一天，因为我的祖母的丧事，最近会恢复更新啦，谢谢大家的祝福。那么今天讲这个东西呢，感觉在国际服应该不会出现了，它很多问题都是陆服的玩家提问的。我目前已经查看了国际服的官方频道呢，是还没有出现这个东西，所以我不确定国际服会不会出现。那我们来八卦一下国服那边发生了什么事情，策划又讲了什么东西，策划直通车这个是从来没有见过的专题，最强执政官与转盘顺序确定，匹配算法将加入胜负因素，很好，策划都已经帮我想好标题了那么这一次他们会提到这一点呢，是因为之前官方在中国办的线下见面会叫什么圆桌会呢，是有提到这件事情的，不懂各位还记不记得这张图片？这个东西其实已经讲了很久，但是官方还没有实行，那我是觉得要等到第8代官方才开始，刚好现在诸葛亮已经要出现了嘛，官方说是5月，那我认为是等到诸葛亮出现还有领袖远程统帅出现之后，才会跟着官方那个顺序时间会比较久一点。执政官大大们好，最近阿醒在后台收到不少关于监狱与客诉回访的问题，比如问阿醒我上次和客服建议过的 KVK 报名流程的问题，这件事情现在有什么消息吗？希望能够限制扫帖，你们有打算改吗？等等。阿醒发现其中一些问题在短时间内甚至被多位执政官提到，因此阿醒计划推出一款新栏目，策划直通车，通过收集近期社区讨论及客诉多的执政官问题，按照问题频次进行排序，并邀请策划直对这些问题做出回复，希望能够让更多执政官了解到这些意见或建议的回答。终于官方做事情了，那我也相信官方不是突然之间改了啦，之前还有策划面对面，但是比较面向国际服的。我认为官方新开的这个策划直通车呢，是针对国服的玩家，因为我现在国际服还没有看到，还有就是前阵子不是说有整个王国的人要弃坑吗？我认为这个栏目是通过他们牺牲换取过来的。那我们接着看下去，官方是否醒目了？这些问题都是4月尾的问题。首先第一个玩家提问，服务器问题是否优化一下？ KVK 人多起来之后太卡影响战斗体验，这个东西已经投诉很多遍了。不过在上次的策划面对面里面其实有提到，之后他们会开发一个什么新的系统，可以让战斗优化很多。那我们这边看到策划的回复，在上次策划面对面发出后，我们也收到大量执政官关于伺服器优化上线时间的咨询，为此研发团队再次加快了上线流程，预计流畅性技术升级将提前至5月8日上线。同时受到本次升级影响，统帅的获取将暂时做出一次调整，调整后最强执政官转盘开启顺序将依次为骑兵、步兵、领袖、工兵。工兵调到后面去了。新统帅诸葛亮上线将于5月15日先行上线。那你看客服你们真的是大嘴巴把诸葛亮上线的时间爆料出来了，我帮你扩大，全世界的人都已经知道5月上诸葛亮了所以官方逼不得已要跟大家讲啊，5月15日确实是诸葛亮上线的时间根据官方这里的说法，其实我们第7代的统帅呢就已经是根据官方的顺序了，骑兵、步兵、领袖、工兵。至于官方为什么会这样子调整，我感觉是步兵出现不久就被工兵克制，所以他现在要调整一下那个时间，毕竟现在的步兵有点可怜啊，出现不久就被工兵压制。可是想一下我们骑兵我们骑兵出现之后下一批就是步兵，不公平，我要投诉。第二个问题，希望以前登峰皮肤通过其他活动返场。策划回复，登峰召集皮肤当前并无返场规划，我们确实看到部分执政官对其呼声很热烈，但同时考虑到曾经执政官为获取登峰召集皮肤所付出的金钱与精力，我们仍将对登峰召集皮肤返场保持谨慎的态度，今后更加注重登峰召集皮肤的设计，并考虑在设计之初将会征求执政官的意见。是不是因为我上次投诉太多遍了，讲他们登峰召集的皮肤没有什么创意是不是太多玩家投诉了？现在登峰召集的皮肤确实很单调啊，跟之前几个版本没有什么差别，我反而比较喜欢旧的版本了，比较有特色。第三个问题，希望缩短 KVK 前期流程时间，比如缩短报名和匹配时间，2个阶段等待太长时间没有很大意义。策划回复，感谢执政官的反馈，我们将着重考虑执政官的建议，提高游戏体验，但是作为游戏开发团队，我们将做更多方面的考虑，包括不同剧本匹配需求，比如尼罗河之王剧本含组队环节，尽量减少王国匹配留局的情况，含补充报名环节，需要预留给王国管理足够的组织时间。我们将结合以上需求情况，持续认真评估，寻找优化的方向，同时看到大家个性化剧本选择需求也在增加，后续也会考虑每次报名增加更多剧本选择的可能。我觉得报名时间还好吧，官方也是需要时间去整理一下，毕竟尼罗河之王确实要组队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。像官方都已经解释了我的想法，我觉得这个没有必要讨论啦。
第4个问题，希望减少征服者、力战者酒馆抽取的宝石数量。感谢执政官的建议，我们将在即将上线的版本68版本优化并调整征服者酒馆规则。上线后，当执政官抽取获得的统帅必为执政官选择的统帅，同时酒馆消耗的宝石数量将会相应减少。你看，早就这样子更新不是好咯？那脑残设计3600颗宝石我抽一个东西哈，结果抽出来又不是我自己选择的统帅，有没有搞错？都不知道一开始谁设计那个酒馆出来的，脑残了。第一批受伤的玩家就很可怜了，3600颗宝石哦，这样子每一次抽哦，没亮了，你的3600呢？哦，没有了哦。第5个问题，希望 KVK 匹配机制中，王国往届的胜负情况能占较大的参考比例。这样可能之后是通过王国拿到多少颗星星来进行匹配。感谢执政官的建议，我们将在最新匹配算法中加入关于胜负的参考维度，并会持续优化调整占比权重。那么960要怎么办呢？他那个星星多到吓死人了。要找到跟960一样星星多的王国应该很难了。第6个问题，希望可以对恶意扫填有相关限制。策划答复恶意扫填这个问题，我们也接收到不少执政官的反馈，也有其他玩家提出了其他建议，比如从失落之地回来的玩家会固定飞到某一个省，这个我们已经在最新版本上线了，但是我们暂时不会增加系统级别的限制，从而避免某个玩家拥有剥夺另外一个玩家的游戏权利。我觉得官方他们实行这个计划是正确的，因为你毕竟怎样讲都好啦，扫填也是这个游戏的玩法之一。虽然如果我被扫的话，我也是会很生气啦，但是这个游戏乐趣之一就是在扫填。如果官方限制了次数，比方说像万龙觉醒这样有体力限制的话，你可能扫填就不是扫得这么开心了。尤其是在打 KVK 的时候，它还有限制你扫填的次数的话，你就会很头痛啊，你完全没有乐趣。那么在王国里面就没有办法避免嘛，所以官方就做出了这个计划，让他们飞去其中一个省，让某一些农夫喜欢进入失落之地扫田啊、采集的，就每次飞回去就飞回去固定的地点，让他们不可以在王国里面再继续扫田了，除非他们在区域3，也就是神庙附近有自己的领土，这样他们飞进来就没有办法。这个就要看你们管理层要怎样去处理了，就直接把他们的旗帜烧干净吧。第7个问题，建议推出军器保底机制，获取一定数量军器必出一个带铭文的军器，建议能推出铭文的替换机制，军器铭文属性可以转嫁给另外一个军器。策划回复，感谢执政官的建议。第1点，军器保底机制，我们会进一步可行性展开讨论，将不断调整和优化军器获取的体验。等于说保底问了等于没有问，提议了等于没有提议 OK。第2点，铭文转移机制，暂时没有做这方面的规划，原因为铭文转移会大大的降低这个系统的随机性，但后续将会上线洗练系统，让执政官有机会对一些铭文很好的军器进行再次随机。简单的来说，这个玩家提出的建议是被官方策划驳回了。以上就是本期，哇，他这个台词是抄我的影片了吧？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你他妈的抄剧本还没有跟我授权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策划直通车的全部内容啦。接下来阿醒计划从每半个月，下一期预计5月11日左右发布。针对近期频次最高问题或建议推出一期栏目，希望它能够帮助更多执政官解决疑惑。最后欢迎执政官们通过社区或客服向我们提出宝贵建议或问题。那我这边帮官方讲一下话，我不是官方托啊，我不是官方主播啊，先讲清楚。前几天我有做过玩家社群反馈的一些建议，我有讲过他们每一个月都有上百条的问题，所以很大可能官方他们不会收到你的问题来做出回应，所以你们可能要放宽心一点，不然就是叫你的联盟全部队友提出一样的问题。看官方他们会不会回复你的问题吧。不过通过这一期呢，可以明显看到官方他们试图要改变，要跟玩家联络了。我认为这个已经是很大的突破了，希望官方后期可以再跟更多的玩家联络，收取更多的建议，才可以让这个游戏越来越好。那么各位观众有什么看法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